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讲一讲911事件。最近苹果公司说，苹果 TV 在今年的9月11号会推出一部纪录片，关于911事件的，来纪念911过去20周年。这个影片里会有很多新的内容被放出来，比如说政府官员的证词啊，以前没有公布过的图片啊等等，感兴趣的朋友们可以期待一下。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讲一讲911事件的始末。911事件是继珍珠港以来，美国首次遭受其他国家的重大袭击。现在我们就回到那一天，还原一下整个事件。2001年9月11号，一个晴朗的周二早晨8点46分，纽约的曼哈顿，一架波音767携带大量燃料撞进世界贸易中心的北塔。北塔高110层，飞机在80层左右留下了一个燃烧的大洞，导致数百人直接死亡，还有另外几百个人被困在了上层。事情发生时，人们以为这是个恐怖的意外。17分钟后，9点03分，另一架波音767横空出现，撞进世贸中心南塔60层的位置，并且引发了一场严重的爆炸。燃烧的建筑残骸像冰雹一样落在周围的建筑和下面的街道上。这时人们才意识到美国遭遇了恐怖袭击。悲剧还没结束，9点37分，一架波音757在华盛顿上方稍作盘旋之后，撞进五角大楼西侧的美国国防部。9点59分，在燃料爆炸引起的火灾中，整整燃烧了56分钟的世贸中心南塔整体倒塌，整个过程只用了10秒。倒塌的原因是建筑承受不住飞机燃料燃烧所产生的高温。10点03分，一架从新泽西飞往旧金山的波音757在宾夕法尼亚坠毁。后来根据调查，这辆飞机预定的袭击目标是华盛顿的美国国会大厦，飞机上发生了乘客叛乱，干扰了恐怖分子的行动。这个部分我们在后面详细讲。10点28分，燃烧了102分钟的世贸中心北塔整体倒塌。北塔倒塌时，大量建筑碎片落在旁边的世贸中心7号楼上，引发了火灾。火灾持续了几个小时。下午5点21分，7号楼倒塌。世贸中心建筑的倒塌不仅直接造成人的伤亡，还产生了大量有害的浓烟，导致后来很多人患上了永久性病变，包括癌症。在五角大楼袭击事件发生之后，美国航空管理局命令所有飞机停飞，已经起飞的被要求立刻降落，并且3天之内对所有飞往美国的国际航线关闭领空。大约有500个航班被要求返航或重新定向到加拿大或墨西哥。10点20分，副总统迪克·千尼下令击落任何可能被劫持的民用飞机。这个指令并没有被及时传达，一些战斗机在没有实弹的情况下起飞。为了阻止恐怖分子的飞机撞向目标，飞行员可能必须用机身撞击被劫持的飞机，然后在最后一刻跳机逃生。而其实在这个指令发出之前，第4架被劫持的飞机就已经坠毁。911事件造成2996人死亡，6000多人受伤，死亡人员大多数是平民，其中包括467名消防和执法人员和19名恐怖分子。世贸中心地区占了死亡人数的一大部分，2606人，4架飞机上死亡265人，五角大楼死亡125人。在南塔和北塔死亡的人当中，90%都是处于或者高于飞机撞击的楼层。由于电梯被破坏，这些人困在上层，有些人吸入浓烟死亡，有些人为了躲避浓烟从塔上跳下来或跌落，有的在建筑物倒塌中死亡。有的人顺利跑到顶层，希望得到直升机救援，可是通向屋顶的门被锁住了。由于浓烟和高温，直升机无法靠近建筑屋顶。由于南塔中一部分人在北塔的撞击发生之后及时撤离，南塔的死亡人数不到北塔的一半，但没能在北塔遭到撞击之后把南塔的人全部疏散，仍然被看作是当天最大的悲剧。3000多名儿童在这场灾难中失去了父母。我们再来看看飞机上发生了什么。每架飞机上有4-5个劫机者，几十个乘客和机组人员。劫机者使用的武器是通过乘客的通话记录得知的，据说使用了一种防狼喷雾一样的东西制服了机组人员。飞机上还有人是被刺伤的，推测使用的是像瑞士军刀那种便携式多功能刀。3架飞机上都有人说恐怖分子随身携带炸弹，后来没有找到炸弹的痕迹，调查结果说很可能是假的。在第4架飞机上有4个劫机者、7个机组人员和33个乘客。在起飞40分钟后，飞机被恐怖分子劫持。由于第4架飞机的起飞被延误，
乘客和机组人员通过电话知道其他3架飞机被劫持后撞击建筑物的消息。和前3架飞机不同的是，由于第4架飞机上很多乘客与地面有过通话，我们能够知道飞机上发生了什么。一名乘客笔墨的电话被转接给空地无线电话公司的主管杰斐逊。FBI 也旁听了这次通话，从通话中得知，3名劫机者将所有人赶到了飞机后部，1名乘客已被杀死，2个劫机者有刀，另1名劫机者在腰间绑着炸弹。笔墨说，他和另外3个乘客决定反抗，计划夺回飞机掌控权。他们的决定得到了其他6名乘客和2个机组人员的支持。在讨论过所有选择之后，他们投票决定了将要采取的计划。计划是在恐怖分子实施袭击前攻入驾驶舱，并把飞机撞向地面。电话中笔墨的最后一句话是对其他乘客说的，他说：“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上吧。” Let's roll 这句话也成了911英雄精神的代表，并多次被引用。从黑盒子最后的录音中可以知道，多个乘客和空乘人员一起冲向了驾驶舱，用灭火器等物品试图砸开舱门。成功与否我们并不知道，也许他们在最后时刻攻入了驾驶舱，并与劫机者发生了搏斗。我们只知道，在一片混乱之中，劫机者使飞机翻滚，并以每小时900公里的速度撞向了地面。10点03分，飞机坠毁于尚克斯维尔小镇旁的一片荒无人烟的田地里，这里属于宾夕法尼亚州，距离这次袭击的目标华盛顿20分钟航程。4架飞机上无一人生还。911是美国的报警、火灾和急救电话，任何紧急事件都可以拨打这个号码。有人认为本拉登选择在9月11号进行恐怖袭击是因为这一点，但实际上真正的原因是在1683年的9月11号，波兰国王开始的一场战争击退了穆斯林军队，这成了一个关键的转折点，因为从那之后的几百年，伊斯兰教都处于西方世界的压制之下，因此对穆斯林来说，这是一个有象征性意义的日子。本拉登选择这一天发动进攻，希望能使伊斯兰教的优势卷土重来。911事件之后，美国入侵阿富汗，开始了对本拉登长达10年的追捕。2011年5月，本拉登在巴基斯坦被美国特种部队击毙。在911发生之前，多个部门已经接到可疑情报，可是这些情报却没有在阻止恐怖袭击上发挥任何作用。CIA 得到消息，2名基地组织成员已进入美国，并且有他们的身份信息，但由于当时限制情报部门之间共享信息的政策，拒绝向 FBI 透露重要细节。7月，一名地方 FBI 探员警告 FBI 总部，本拉登可能派学生来美国加入飞行学校。同样是7月，约旦曾经警告美国，几个月之后，基地组织计划对美国发动袭击，代号大婚礼，射击飞机。8月6号 CIA 给总统的每日简报上标题是本拉登决定打击美国，里面说美国境内有一些可疑行动正在准备当中，可能以劫机或者其他形式发生。8月中旬，一所飞行学校向 FBI 报告说，一名学生问的问题很可疑。FBI 发现这名学生是一个激进分子，有过巴基斯坦的旅行经历，但由于缺乏正当理由，无法对他的电脑进行搜查。一些人认为，造成911事件的最大原因是情报部门之间壁垒，没能在正确的时间将情报传达到正确的地点。美国后来因此成立了国土安全部，各个情报部门收集到的信息并没有机会被放在一起审视。我们在事后看来，一切似乎有迹可循，可是身在其中的人却对即将发生的事情一无所知。没人想到，这些未被联系在一起的反常事件居然造成了如此惨痛的悲剧。95年出版的光明会卡牌居然准确地预言了911事件，这加深了一部分人心里阴谋论的阴影。真相如何，可能作为普通人的我们永远没有办法知道，但也许通过这个事件，我们能重新思考灾难到底意味着什么。它不是一场权力的游戏，它是全人类的一次失去，因为有人的生命到那一刻终止，他们是别人的父母、妻子和儿女。所以不要问丧钟为谁而鸣，它不是为我，就是为你。好，911事件就讲到这儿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